息。要问请教医生啦，容易打呼的原因是什么？打呼这个原因分成非常多种，那最主要的原因就是我们的呼吸道被压迫到了，那我们呼吸的气流它不顺，那我们的软腭跟那个舌根就会震动，然后就会发出那种像呼声。那举方来说，像是长期有吸烟的病人啊，还有身材比较圆润、会有脂肪堆积的病人，就有可能会压迫到让呼吸道变得比较窄，就容易会打呼。啊，还有像是那种有慢性鼻塞啊、鼻炎的朋友，也可能容易会有打呼的情形。那当然就是除了身体这些状况之外啊，我们的寝具跟睡姿也很有关系。姿势也对，就如果我们枕头太高或太低，也有可能会让我们下巴这边被压迫到，那就有可能会有打呼的情形。姿势不对。这样也很容易落枕哦。你说那个打呼之外，对不对？对，没错，就是其实我们枕头太高或太低，都有可能会压迫到我们脖子这里的肌肉，所以睡觉的时候，等于说他们脖子这边的那个韧带啊、肌肉是一个被拉伤的那个状态。那当然就是落枕，除了跟你枕头有关之外，其实跟我们的生活压力也很有关系。是哦，对，就是我们白天可能太忙啊、太累啊、压力太大，会影响到我们的睡姿，那就有可能。那还有那种长时间坐在电脑前面那种坐姿不好，或者也没有适度的运动去放松，也很有可能会让这边的脖子的肌肉太过的紧缩。所以说，就是我们记得，就是大家在选枕头的时候，不要选太高或太低，